天女孩 Yuri 日前打败李多惠和林相，成为台南 Josh 主办的乐天女孩选举冠军。目前正在美国大联盟参加台湾日的她，27日在社群晒出一系列美照，照片中可以看到其他成员，包括壮壮、林允乐，还有菲菲、戴莹，并在文中写下：“开心的是跟谁在一起，就算日夜颠倒，天涯海角。”贴文一出，却意外吸引完全没出现在照片里的林相留言直呼：“我觉得我被排挤，此片没有我，你不是帮我拍很多奇迹美照吗？太过分了啦！”有趣的是 ，Yuri 随后又发了一篇贴文，并表示为了弥补上篇没有小相，让他觉得失望，此片满满的小相，随后附上多张林相的美照。贴文一出，让不少粉丝直呼这互动太可爱了啦！